颤振现象。颤振是弹性结构在均匀气流中受到空气动力、弹性力和惯性力的耦合作用而发生的大幅度振动。发生颤振的必要条件是结构上的瞬时气动力与弹性位移之间有位相差，因而使振动的结构有可能从气流中吸取能量而扩大振幅。颤振是一种自激振动，属于一种不稳定现象，常导致灾难性的结构破坏，在飞行器、高层建筑和桥梁等结构都可能发生颤振。